一个的话这课程的名称基础程式设计啊 ，Excel and VBA， 它实际上就两个阶段的 Excel and V， 所以我们的那个网址蛮好记的啊，有没有？就是 gg.gg.Excel， 这个是谐音呐 ，Excel to VBA 啊。那里面的话，基本上就是我刚刚讲的，你们第一个就是去下载什么？下载那个，我们上面的范例档 ZIP， 把它下载之后解压缩啊，解压缩你就按滑鼠右键这边有个 7ZIP 解压缩至此就可以了。解出来之后的话，那就会有分很多类，有一到六类的范例题，那就是我们这两个学期会用到的范例档。那我们会按照顺序啊，也许第一个就是文字与资料函数里面的这一个文字与资料函数，所以你可以把它打开来。那第一道题的话，其实就问你说，如果你请各位呢用什么呢？用 Excel 里面的函数，然后呢解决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呢？就是我需要呢，在这个地方手机号码帮我串接在一起。那串接的来源就是后面这三个。那你看，不对啊，它少什么？少09，所以0911，然后还有一个减的符号，再加084，再一个减的符号，再007。可是这边比较会有问题的是，这个到底补几个零？你说老师，我可不可以自己打？你自己打。可是问题这边假设有10000个，因为这是电信公司里面的资料。10000个你要打多久？所以这里显然是不是用人工处理的？可是问题你要怎么用哪些函数？上面有提示了哦，比如说用 and 符号是串接这个符号哦 ，and 嘛哈、哦，然后 REPD 函数跟 LEN 函数。那当然你说老师我这不熟哎，所以我们课程就是希望你熟哦。所以假如你对 Excel 里面的函数不熟，你不要说你会用 Excel， 为什么？因为 Excel 里面最重要的一部分就是函数了。啊，函数到底有几个？我有没有问？问那个问题里面有了。其实答案的话，就是在哪里呢？就在这里。你只要在这个上面有个函数嘛，插入函数，答案就出来了。总共有多少个呢？你按插入函数，其实有答案了。它会列出来全部。这边有个全类别嘛，全部。那从 ABS 一直到 ZTest， 就是这么多个。OK， 那如果从头数到尾的话呢，总共几个呢？250几个，大概256个吧 ，OK 哈、哦，那我怎么知道呢？因为我从头数到，没有，不可能了哈、哦，因为官方的说明里面就有了，函数说明这边就有了，里面就有跟你讲说，这边目前大概有250几个，那为什么这个数字不确定呢？因为只要新的 Excel 版本就会增加，那你说函数要干嘛啊、哦？其实白话意思就是说，一个函数就是一个解决问题的方法。OK 哈，所以一个函数就可以解。那一个函数呢？比如说你想说 REPT 要做什么啊？其实就解决重复几个零的需求。那 LEN 是做什么 ？LEN 嘛，就是算这个里面有几个字的意思。那你说要算几个字要干嘛？因为如果你算完之后哈，假设两个字，那就补一个零；一个字的话呢，那就补两个零。那其实你可以有个公式，用3去减，3减掉里面有几个字。3减掉里面有两个字，3减2不就1吗？3减1不就等于2吗？那如果里面假设0个字的话，3减掉0那就3，就补3个0，应该可以理解吧齁。所以如果我今天需要一个公式，可以把这一串快速串在一起的答案在这边，请你给我个公式，那就是你要去做的。那首先当然你要学什么？学 Excel 里面的函数啦。函数部分的话就是插入函数里面第一类，就是我们先从最基本的函数了，我觉得最简单应该从文字，所以你可以从插入这个函数，然后进来之后的话呢，第一个当然是全部了，你可以改一下，改成文字类，因为它会帮你分类了。那文字类里面的话，当然你可以找到那个 REPT 跟 LE 啊，文字这边那按照那个英文字母排列，所以 R 在这边，那 LEN 在哪里？ L 在上面，所以在这里。它底下会说明，所以可能慢慢习惯一下那你至少要看懂这个函数的说明，然后知道怎么用。所以你们要学的其实就是学习使用函数的方法不是叫你背起来因为如果你会用，你马上即便你那个函数从来没用过，但是你也知道规则，你就给它固定规则，它就会得到你应该得到的结果了。OK， 所以这个就是我们要学的我后面会跟各位详细说明。另外的话我上课也会把影片录下来，所以如果假设我做太快，你听不懂或来不及
马上理解的话，没关系，你回去再看过了 ，OK， 因为我没有办法那么时间还给你暂停，哦，而且你会发现哦，那个这影片会放 YouTube 上面，所以不是只有你们看到，别人也会看到 ，OK， 而且我会把我自己的影像录下来放上去。那你说老师你想红吗？哦，其实没有这个，我主要是希望帮助各位学习的哦，并不是说老师你想当网红吗？哦，其实也不是刻意要当网红，可是好像慢慢也变成网红了。OK， 为什么？因为你反正持续做嘛，持续做，慢慢人家就认识你了。哦，哪怕是好的坏的，反正都是。那所以有影片会放上去，而且我有加一个 webcam， 所以会看到我了哈。那当然只是辅助大家一下，因为还有一些同学没办法来上课，所以呢，我们也是录下来，他们也方便学习，怕他们跟不上哈。好，所以这个哦，假设你对这些我刚刚做的动作不熟悉，请你待会哦，打开范例档，试着做做看哈。第一个，那另外的话，第二个哈，我们待会哈，就是会再跟各位说明一下。哦，当然第一个问卷啊，问卷结果哈，其实也应该可以理解，这边我是用做，大部分同学其实都不知道了，这也是可以理解的。好，然后比较有兴趣的范围大部分还是仅限于这基本的部分，我们也会再做一些跟各位再做说明。好 ,OK, 那当然你们的资料我这边已经有了，你们做的练这个有没有，底下其实都有一些哦，然后不清楚的是最多。等等的 ，OK。然后为什么需要学程式啦 ？OK。啊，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其实可以看一下我上面有一个连结嘛。那个连结其实就是哈，那个教育部这个单位哈，邀请我去做一场短讲啦，因为演讲太长了，但所以短讲在20分钟左右 ，OK。而且我去了两次啦。啊，那如果你想要知道详细内容，可能就是自己再稍微看一下 ，OK 哈。好，那待会的话我会再说一下，就是说这个课程的纲要齁，到底我们这一学年齁学习内容大概哪些东西 ,OK, 然后其他的话还有我自己的介绍了齁。那我刚刚有提到关于我自己的话齁，其实背景齁，其实这个地方齁大概就是我的相关背景齁。那其实你看这些等一下，那这是相关我的资料，那其中的话呢，当然各位比较熟悉的，你有 Google 这个关键字吴老师教学的话，我发现哦，应该在那个第一个 page 里面哦，几乎都是我的吴老师教学 OK。 我发现那当然你 Google 吴老师好像我本来排在第一个啦，我后来有另外一个吴老师他超越了我了，但是我不太服气啦，因为他教什么你们可大家可以 Google 一下，你 Google 吴老师超越我的那个老师教的就是啊，你们等一下自己看哦 ，OK, 好，然后其他就这一些了啊。待会我因为下课了，所以我们先休息一下，待会我再来讲一下这课程哦，这个学期课程的内容 ，OK。